哇，好棒，大家都好棒哦。来，站在我旁边这位呢是今天最后一位小朋友，你好漂亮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杨凯琳。杨凯琳，这一身衣服是你自己准备的吗？哇，妈妈设计的也好棒哦。那你今天要表演什么？孔雀舞。孔雀舞，好，非常有自信。我们掌声欢迎杨凯琳的表演。紧张的时刻了，是我们的冠军。让我们先欢迎这次的赞助厂商纽约人寿沈廖姐姐，欢迎你为我们做奖评。谢谢，谢谢啊，今天你们台前幕后还有家长都花了很多心思来栽培你们小孩，所以呢，其实今天这个奖除了给你们小朋友，还是你们的，谢谢你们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要来宣布我们的冠军咯。冠军可以得到一年免费的维他奶，还有跟爸爸或妈妈去欧洲旅行哦。恭喜我们十号的杨凯琳，恭喜你。哇，好漂亮的小公主，恭喜你，是悠悠彩艺小天使冠军耶。还有机票，还有维他奶。小心小心。好，恭喜大家。那今天每位小朋友都非常厉害，给自己掌声好不好？还要给自己爸爸妈妈掌声，谢谢各位。好好，那我们现在来一起做一个结束好不好？记得我教你们的口号吗？一二三，佑佑嘉年华，后嘿，谢谢，拜拜。